眼睛盯着它，只要吸球没有明显的大一点，不需要去显微镜一个个看，没必要啊。好，我们把 CPU 拿掉，然后开始处理反面。在处理反面之前，一定要把这个直吸台给它刷干净，避免一会儿吸又再次跑到蜂窝槽里面去了，造成大压点。还是细节啊。周边给它擦拭干净，旁边不能有脏的吸球啊，乱七八糟的东西。好，这边直吸的时候，我们尽量一次过啊，不要重复的直，因为反面的晶体刚好贴着直吸台，如果你重复的直，然后你直多了以后，你万一你力气太大，会把晶体弄碎了。抹吸的过程中也是一样，我们不要用力往下压，把这个吸抹到蜂窝槽里面就可以了。一压，反面的晶体就会碎，碎了以后装上去就开不了机了。然后400度，从一个角落开始。这个直吸的话，大家一定要去练习。如果在直吸的过程中爆吸，马上重来啊，千万不要偷懒。这个位置有点爆吸了啊，我们脱掉重来一遍，就这一个角，吸浆有点太湿了。好，我们再来一遍。没有大小点，轻轻一拿这个网就可以下了啊，千万不要去掰网，掰网会把芯片掰碎掉。好，然后我们来直上盖，上盖刮胶啊。上盖我们就不要用吸头去拖了，因为很容易漏铜。上盖我们直接用风枪400度，连吸带胶全给它一起干掉就结束。这个台子有时候会跑的过程中，你们可以拿一把刀啊，或者这个本身自带的这个直吸网，给它压住。这个就千万不要去吸啊，容易漏铜。我们直接用刀给它干掉就行了，连吸带胶全给它干掉。好，然后我们用吸带给它拖一拖，有连吸的你就拖一拖，如果没有，我们就不用管它。我们来支撑。然后这个地方的灯不太好啊，有点看不见啊。上盖撬下来，大部分的点都会发黑啊，
像这种你直吸的过程中，它可能会爆吸，你爆完吸之后头料再直，它就不存在了啊。因为那一点方案撬的过程中，它不可能每个点都全化。打两下钮，做个归位。好，我们开始装啊，装9008 400度。松香不要太多啊，太多会飘走，还是吹均匀，然后把 CPU 盖上去。CPU 不要装反了啊，上面有个对位点，自己去看一下。左下角板子现在视频里面这个样子，左下角。松香开始往四周冒了，我们再转枪。手不抖的轻轻做一个归位，手抖的只要看到 CPU 下沉了，就不要去动它了。好，我们冷却看电流，没有装上盖之前，它必须是上盖电流。6S 不存在没有上盖电流的系统。然后我们降温，给它清洗。下面的一排电阻必须要在啊。然后我们看电流，中间的上面有松香啊，我们给它洗一下。上个电流，现在板子是热啊，现在是热，所以它电流有点偏大。好，我们装上盖。这个蜂窝槽直接往里面一放，它自己都会卡进去啊，它都是一个萝卜一个坑的。看一下上下层是一样的，然后我们对着当中吹就可以了。等松香往四周冒了，我们开始转动风枪。
要不然它就会飘走啊。我们请你做一个归位。让我们看见我冷却啊。我们来看电流，装完上盖不可以大电流啊，大电流证明你上盖装连吸了。这镊子上面有松香哦，换一把镊子。好，开机，我们来接屏，屏幕。开电这个位置不太好点啊。等一会儿松掉了。然后6S 这个机型比较老了，所以进系统的时间会有点久，正常的。我等一会儿就好。